102学年度大学学科能力测验于1月27、28日登场。为关心县内新兴学子，彰化县长卓伯源27日上午特别赶赴国立彰化师大附工考场，在教育处代理处长陈义林、行政处长李淑慧、彰化师大附工校长萧英兴等人的陪同下，为考生祝福加油。卓县长亲自发送粽子包粽给考生时，也提醒注意身体保暖，并期许所有考生均能全力以赴。今天还有明天哦，是我们大学学测的日子。那彰化县也设了四个考场哦，分别是在我们的彰化师大哈，还有彰师附工，以及园林高工跟崇实高工。那县长哈特别哈也送了考生哦，我们来祈福，包括有我们的粽子哈，祝福大家哈能够高中。另外呢，还有状元饼哈，祝福大家哈能够步步高升当状元。还有我们的有保佑过的这个水啊，也祝福大家能够水到渠成，所有的啊今天的考生都能够得到第一志愿哈高中。这些粽子啊、状元糕啊，还有水啊，有就是很关心考生啊，都很感动。卓县长表示，彰化县政府特别准备1800个粽子、80盒状元糕及110箱矿泉水，每日于四分区考场发放贴心服务考生，同时祝福大家都能够金榜题名。公益频道张华允彰化采访报道。